大家好，今天是2025年6月30日，星期一啊。我们接着第二个视频啊，我刚才拍了第一个视频啊，我们接下来讲下去。我来总结一下啊，就是说，实际上，根据我的经验来说的话，来看的话，我认为我可以下这样一个结论，我认为这个。我们尤其是我这些话，尤其是想对这些很多我们冥想圈的朋友们，对不对？说的包括 UFO 圈的很多的朋友们说的，如果你们认为这个世界上的外星人，第一个负面外星人你们肯定了解，对吧？小灰人、高灰人这些人就是阴险狡诈、欺瞒、欺骗这种这个很 low 的，是不是？这你们肯定相信嘛？就是肯定是负面的外星人。我想说的重点就是你们所认知的正面的外星人。我今天前面拍了2个视频，今天我下了结论，就是说我想善意的提醒你们，不要去轻易的去相信他们不要去轻易的相信他们，不然你们会为你们的天真，会为你们的这个幼稚而买单的对于你们所认为的正面的外星人，比如说毛素星人，他们看过去对不对，也是跟我们一样是人族他们这个金发碧眼是不是也是这个欧美人的形象，跟我们是一样的人族，这个他们肯定是好的不见得不见得，这个要打问号。其次呢，我要告诉你们，他们可能比你们认识一些负面势力，比如说蜥蜴人，从某些方面来说，黑暗的多，甚至黑暗的多当然，我不是说我随便讲讲的，对不对？我用我的亲身经历来告诉你们你们所认为的这个金发碧眼是吧？这个北欧的人的形象的毛素星人他们是怎样的这个一副样子怎样的一些行为这个会彻底的颠覆你们的认知的所以我在这边要分享给大家。所以说，当然我也不是说所有的这个人族这个一概定论，是不是我也反对这样的意见。但是说我的这样一个遭遇可以让你们看清说，以后的话，当你们面对正确的所谓的光明的资讯，当你们面对所谓的这些优秀的毛素星他们展现给你们看的时候，你们一定要心中有个疑问，他们是不是真的呢？还是说他们是一种掩饰呢？只是一个道貌岸然的伪君子而已，只是做一个表面文章而已我们不要去轻易的相信这些甜美的甜言蜜语他们我们要对我们的这个正面的外星人这样呢是做一个疑问的做疑问的这个不要去轻易的去相信他们那么我这里要告诉大家，在这个宇宙当中，这个宇宙本身就是像刘慈欣所说的黑森林法则的这个宇宙，这一点从某种程度上说我是同意的尤其是在我们银河系内部，大家可能也会了解到银河系内部的势力。如果你对宇宙学对这个UFO 比较感兴趣的，你会去调查外星人这些东西的话，你也会知道这个宇宙当中充满了很多的这个血腥的很低频率的按照冥想圈的人的说法，很低频率的一些种族也好一些事件也好，这个宇宙整体的就是一个黑森林的基于这样背景下，我想我们应该有这样的观点，就是地球我们目前我们对自己的自身是很了解很透彻的我们这个自己的德性是怎么样的，对吧？一清二楚。但是我想说的是，第一个，不要对我们自己太过的贬低。我们因为我发现很多人就是网上留言，我也看到这个把外星人，这个正面外星人说成多么多么美好多么多么棒，是吧？你看他们多么多无私说成很美好的样子，然后呢，再借此呢来抨击我们地球人自己我们地球人怎么样这个肮脏龌龊是吧？没底线。我想说的是呢，完全不是这样你对这些所谓的正面的外星人有了解多久呢？
多少呢？对不对？你在地球上生活的，你没有接触，也没有直接的沟通，也没有被他们带到哪里去久住一段时间，你都是瞎子的，你在这边说瞎话，你就是完全根据他们给你们信息，对不对？做一些所谓的这个判断，哎呀，他们多美好多美好，怎么样，对吧？所以说，我告诉大家，我们不要妄自菲薄，就我们地球人实际上在我看来是非常非常优秀的，因为一旦你经历和遭受过这些所谓的光明势力的黑暗的一面啊，所以说起来很讽刺嘛，所谓的光明势力的黑暗的一面，你就会轻而易举的说，我们地球人实际上是非常非常光明的，非常非常光明啊，即便有些相对来说就是所谓的我们很痛恨的什么一些组织啊机构呀啊，我们也可以看到他们甚至一些在极端情况下光明一面。而这些所谓的正义的组织，哪怕是银河联盟的组织，他们的所反映出这些黑暗的一面，真的我可以说已经连人都不如了，就人的这个谈判的这个纬度，我都觉得是太推举他们了，我觉得跟虫子没有两样。就很多的事情，很多的行为都是匪夷所思的，但是确实又是产生很多不良的后果的，但是就是产生满满那种负面能量的，啊，这样的一些行为，啊，在我看来是匪夷所思的，惊讶和吃惊的。所以我们一定要，第一个，就是我前面说，一定要我们对我们自己的文明，尽管只有短短6000年，一定要有自信。我这里是作为一个已经觉醒的星际种子给大家说，给所有的地球人都说啊，所以我下面肯定有英文的翻译嘛，你也可以看到肯定我会有英文翻译的，告诉你们不要妄自菲薄，你们是非常优秀的，这是第一个啊，你们是非常优秀的，尽管我们还有说我们当中啊，作为地球人还有很多的这个不足之处，但是这只是一个漫长的成长过程经历的一部分，因为我们毕竟也只有短短的满打满算啊，也只有6000年的历史啊，对不对？在宇宙的整个历史长河中，简直是沧海一粟啊，简直是就是啊，连未成年这样的一个文明的年龄都达不到啊，所以说我们要有自信。我们今天看看我们今天的成就，我们今天的表现，不是从科技方面，而是从我们精神方面、我们的伦理方面、我们的道德方面。当然，我们对我们这些伦理道德，我们都是很清楚的，我们自己是个怎么样德行。只不过我们在地球长期处于一个孤立的状态，我们是没有跟外界去对比和联系的。联系好，首先是联系，第二个才有对比，知道、了解和对比的。有了对比以后，你会发现，哎呀，自己有多优秀啊，自己有多少优秀，有多少的光明，有多少的正义。这是我们需要客观再一次就重新的审视自己的。所以说我下面会讲一些很多他们这些所谓的银河联盟，所谓的卯宿星人，这些所谓的银河联盟的军队的精英们，他们的一些所作所为和他们丑陋的一面啊，我2年多所经历的，他们对我的折磨、人身攻击，当然不光是我了啊，不光是我了，他们身上表现出来的一些所谓的气质这些都让我匪夷所思啊，都让我看到了一个从侧面看到了一个他们真实的面孔，真实的自己啊，真实的，当然也同样就是也看到我们真实的自己，就是我从他们的对比当中就能看到我们真实的一面啊。所以我接下来讲呢，除了讲他们的这个黑暗的一面以外，还要讲就是我们通过对比我们有多么的这个光明啊，所以第一个我们一定要就是说正视自己，让自己能够知道看到我们所在这个星球有多么可贵，我们的地球人多么的在精神上面啊，在文化上面有多么的光明啊，多么的正直，多么的这个我们的星球是多么的美好啊，就是要重新，就是我们如果我要一个课题来说的话，就是说重新审视我们自己，这第一个。第二个就是我前面说的，自然而然要揭露这些人的丑陋嘴脸啊，揭露这些所谓的这个银河联盟这个组织啊，完全因为他们完全是这个银河联盟的军队嘛啊，这样当然就是可以说是银河联盟的一个组织，这一面可以显示出来他们的丑恶嘴脸，他们内部的勾心斗角，他们内部的尔虞我诈啊，他们这个所谓的军队身上所凸显的那些
由银河联盟官方意志所决定、文化灌输所影响、所培养出来的、所塑造这样一个在我看来连虫子都不如这样一个跟虫子没什么两样的这样一些所谓的战士、所谓的士兵，他们的行为简直令人作恶发指这样的东西也能称得上是军人和军队，我不敢苟同所以说请大家耐心的听我讲解。所以说第二个我的目的就是要告诉大家所有人，我们要清楚的，我今天就告诉你，这些银河联盟所谓的表现出的正义正面全部是虚假的，这些信息全部是妄自菲薄。因为我这个例子一出来就相当于是大爆料大黑点完完全全的从一手的接触2年多的接触，反映出他们这些人的这种黑暗的一面，反映出银河联盟整个的这个旧帝国这样一个状态下的这个冰山一角旧帝国下腐朽不堪这个体系下的，就好比是当年满清政府，是不是？这个北洋舰队够厉害了吧，够屌了吧，是吧？从你北洋舰队，从日本人上北洋舰队那一瞬间，看到这个北洋舰队上面这个这么厉害的这个军队，这么先进的军舰上面，居然是挂着一些未锈干的这些衣服。从这个冰山一角就看到北洋舰队，整个北洋舰队是纪律涣散，军队是纪律涣散，腐朽不堪。从这样一个微视角中就可以看到整个大清帝国摇摇欲坠，这个旧帝国的样子。那么今天我也可以告诉大家，也是一样，我从同样的视角，这支银河联盟军队名副其实银河联盟军队，我与他们2年的接触当中，与他们的所作所为当中了解，从这个冰山视角具有代表性的典型的冰山视角中可以看到银河联盟军队是一个什么样的样子，他们的文化是怎么样的，他们的思想观是怎么样，他们的这个意识形态是怎么样的他们的这个纪律是怎么样，他们军队的素质是怎么样的。虫子嘛我等一下会讲的，不要急，我会讲的从这个冰山一角中可以透析整个银河联盟的腐朽堕落的摇摇欲坠的夕阳日下这样一面旧帝国的这样一个形象所以说这是我要说的第二部分，展示出从我的切身视角展示出给大家展示出，给我们地球人所有人都展示出这个已经堕落的银河联盟帝国它是怎样一副样子从微观视角上怎样一副样子，这是第二个。那么第三点也是基于我前面2点的一个总结，就是说通过对比通过对比，我们会发现我们地球人是多么的光明绝大多数来说今天才6000年文明演进，已经有这样的一个整个的社会的这文化层面的，对吧？这个精神层面的这样一个非常好的这样一个文化在，全球性的文化在我等一下会讲这个有多么的光明一面然后呢，并且呢，请大家重新就是说，我相当于说在重新的给你们把你们一些原来对宇宙的认识全部是重新给支离破碎，重新建构。那就是说，今天我们地球人是很光明的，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其他的外星人在本宇宙当中，我不排除一些光明的外星人，但是我们要有一个清晰认知，在本宇宙当中，在我们身边，我们所在的银河系，实际上是一个弱强食、到处充满黑暗的这样一个黑森林式的刘慈欣笔下《三体》的背景下面的这样一个宇宙事实并没有说发展出一套非常光明的这个整个基于传播着整个银河系的这样一个文明系统来，甚至很多还不如我们地球来就是说变得整个就是说变得是一个光明的这个充满正义的
弱者得到保护的这个强者受条律和法律限制的不能为非作歹和肆意妄行的这样一个有所谓的国际法去保证的这样一个没有的这样一个银河系社会没有构成事实上整个银河系还是很落后、很原始，充满了竞争、战争杀戮、暴力以及互相欺骗互相攻伐这样一个黑森林式的强者为王，败者为寇，这样一个黑森林式的社会。尽管相对来说有中央宇宙的规则在那边，但是这个规则也不见得有什么效果并且我本人的这样个遭遇也可以事实证明呢，就是一个弱肉强食的他可以只要他有技术，他可以就是怎么玩你就怎么玩你，他想怎么搞你就怎么搞你，你拿他没办法。我去哪里申诉？我作为地球人我说得很明白，我作为地球人被他们控制了，他们用各种高维度能量折磨我。我举个例子也是事实，高维度能量折磨我、弄我每天不让我睡觉。你说我去哪里申诉？有没有一个叫银河系的一个渠道让我去申诉？没有他们为什么可以这么搞？因为他们是强者，他们是所谓的外星人，对不对？他们有技术有能力，他们想怎么玩就怎么玩你，谁没有任何法律任何东西去约束他们的？没有。所以呢，整个还是这个弱肉强食这样一个黑森林的赤裸裸黑森林的状态我自己本身一个遭遇就是已经一个很好的例子了所以说大家一定要相信我的话没有什么为什么，就你们就说白了，我们长话短说，就是说你相信，基本上其他的外星人都是黑暗的黑暗势力，也不是说就完全黑暗，就是说纯粹就是很自私的没有像我们发展成我们地球人这样一个光明的这样一个就有国际秩序，然后有什么人道主义、国际主义什么我们还有什么共产主义、人道主义精神人权精神，是不是？这是我们所建立的文明的一个标志嘛？没有的完全纯粹是黑森林的，那就是黑森林法。所以说他们对我们来说就是为了利益，为了目的，弱肉强食。他们骨子里的精神是跟我们是不一样的，这个是重点，跟我们精神是不一样的。他们骨子里确信是弱肉强食，而我们是不一样。我们是说，我们需要文明是吧？我们需要正义，我们相信这个宇宙万物是存在于道的。我们有我们的这个基督教的传统的信念伦理，这个孔子这个 Confucianism，OK，这个孔孟之道的这样一个信念，我们传统文化的一个信念，对善良的坚持的信念，说是对善良的道的坚持信念，是我们是有的，他们完全没有。不要把他们想太美好 ，OK， 他们是没有的。即使是银河联盟，我接触下来是没有的，没有这种天生的就反映出这种理念的，没有的。很简单，像动物一样，就是在动物园里面动物一样，弱肉强食，这是他们的这个所默许的，就这么简单。所以他们在我们看来，生活就像生活在黑森林一样，而我们其实实际上已经进入一个相对来说有文明的这样一个社会，对不对？尽管说还是有很多竞争，还是有很多冲突，但是我们往这个方向在走的。他们已经在我看来完全就是黑森林的这一套，所以是跟动物园的动物世界里面动物没有什么区别对不对？动物也是相信强者为王嘛。所以黑森林他们就是，所以如果做了极端一点，有些人做了极端一点我就认为他们是虫子了，就这么简单所以我想给大家传递我的结论就是说，除了我们地球人，我们当然我们有不好一面，但是我们主观上认为我们还有很多的这个光明的一面。除了我们地球人之外，其他的一些外星人，你暂时可以默认为他们都是比较黑暗的，因为他们遵从的是黑森林法则遵从是黑森林法则，是比较黑暗的，没有说对你很好，更没有说像我们还要去做志愿者是吧？为人民服务，为
国际这个人权服务奉献精神，在他们看来是愚蠢的啊，肯定是为了目的，为了自己的利益的。所以你想想看，跟一帮弱强食的人去打交道，你的这个意识应该是说要调整过来，就是他们就是动物一样的存在，虫子如果做的不好就很黑暗那种，就是虫子啊。一般的就是动物园，就是动物一样，动物一样存在。我是说从精神上面，弱强食，就这么简单，肯定是为了自己的啊，不要把他们想成这么光明啊。他们跟我们区别就是，第一个精神方面就是弱强食，动物一样的弱强食这种理念 ，OK， 胜者为王。第二个。这精神上，第二个就是他们无非科技比我们发达，但这个科技你要想，他们是经过多少年的啊？有些是数十万年甚至更长时间的一个演化的，是经过很漫长演化，他们才有今天的科技成就。但人类才多少年？6000年就已经开始走出太空了啊！后面会讲的，实际上有些外星人他们要花很长时间，他们才能达到我们今天这种地步。就是说我意思说，从一个相对原始的状态啊，到今天。所以说，我们一定要认为这个银河系里面其实很多都是黑暗的势力，不好的势力，我们要警觉。我用一个图景来给大家描述，就相当于是银河系是一片黑暗的话，我们地球就相当于黑暗里面一片光芒，就这么亮，就这么亮。那么你说你怎么会这么悲观呀？这个难道就没有真正像我们这样的吗？对不对？这样光明的吗？正义的吗？至少对吧？在我看来，我们绝大多数人还是非常光明的。没有了吗？有，我不说没有啊，但是我想说，在银河系里面目前来说是没有的，都是为了各自利益而征战，就没有一个超越，像我们这样的人类有超越种族、超越国家、超越利益的这样一个普世价值。我们要遵循这个普世价，因为为了这个普世价值，我们去奉献，去做这个 sacrifice， 去做 contribution， 去做奉献，去做牺牲。这样的光明的势力有没有？没有，我跟你说没有。我是个星际种子，我恢复了一些部分记忆，然后我2年的接触与他们所谓的银河联盟军队够光明了吗？没有很黑暗，很黑暗的。像虫子一样，在我看来像虫子一样，所以再加上你们平时理解的什么蜥蜴人啊、西卡蒂娃呀，这个也一样的，是不是好不到哪里去的？我现在说了银河联盟了，你们印象都是很正义的，实际上是腐朽堕落的黑暗帝国，已经没什么区别。OK， 都毕竟这样了。当然你说其他星系什么仙女星系，那我不好说我没接触过，对吧？可能也有很好的文明在，但是银河联盟就是银河系里面还有一个就是罗斯威尔事件，不知道应该大家也熟悉的。罗斯威尔事件里面，它是另外一方势力据说他说他掌管着1/4的这个本宇宙的这个地盘。你想看，他掌管这么多地盘在干什么？他为什么会有这个结果？1/4的。我再告诉你，我们这个大不列颠帝国，我们地球的大不列颠帝国，曾经掌管1/4的，这个1/4的土地，它是怎样一个结果？它是什么一个过程带来的？殖民、掠夺、杀戮、征伐，对吧？美洲印第安人、澳洲土著人屠杀，通过科技的代差，掠夺、抢夺、殖民。占有的，对不对？那个造成这个结果，那个罗斯威尔事件那个外星人是，我们银河系里面第三方势力也是一样的。他说了，包括我们银河系在内的部分土地以及整个宇宙有1/4都是归他们所管的。你占据这么多土地干什么？占据这么多星球干什么？所以可想而知嘛，也是什么货色啊！还有一个就西卡帝国蜥蜴人，那个做冥想圈的朋友可能都知道的，对吧？在地底下，我们的蜥蜴人，西卡帝国，那他们就不用说了，就传统的跟小灰人、小高灰人
势力联合的，他们是一个西卡帝国邪恶的啊，西卡帝国联盟，对吧？那么还有个就是银河联盟啦，啊，银河联盟。所以啊，你看啊，这个罗斯威尔事件的这个他们第三方势力，我等一下再去查。我这个最近这个记性不太好，就是我当时看的时候没有留意他这个名字啊，这个他也是一个比较强的一个势力嘛啊。主要就是这3块势力，然后一个银河联盟，还有一个就是西卡帝国啊，西卡帝国西人。你看西卡帝国是不是好的？那个呢，罗斯威尔呢，那个他们的外星呢，我认为也好不到哪里去啊。然后就是一个银河联盟，然后接下来我要就跟大家阐述，就是银河联盟军队，地球的军队上的这些人的一些，就我2年接触下来，跟他们的一些遭遇啊，他们折磨我一些经历，反映出他们的黑暗一面。就我可以下结论，就是没一个是好东西的。真的如圣经里面所说的，就是耶稣基督在对我们所有人。当然，我不是一个所谓的这个真正的基督徒，我不是的，我只引用这句话，就是我非常认可他的话，就是圣经里面说，他说，耶稣基督说，你们没有一个人是干净的，没有一个人是圣洁的，什么意思？就是说你们没有一个人是 light 的。他对 human being 是这样说，他对我们地球上的人是这样说。实际上，我认为这句话可以扩展到我们整个银河系里面。就是在他看来，因为他是来自中央宇宙的，我会说的啊，我前面说过，我后面也会证明他是怎么回事。他是来自中央宇宙的，在中央宇宙看来，因为中央宇宙创造了我们这个宇宙，所以我们叫他们为 father 嘛，是不是？也不为过了，是不是？那在中央宇宙看来，这个宇宙就是他到达地球上，这个耶稣基督到地球上，他认为地球上的没有一个人是干净的。我们地球上人都这样，你觉得银河系里面会怎么样？你觉得蜥蜴人会怎么样？蜥蜴人干净吗？蜥蜴人光明吗？啊？所以这句话就完全可以衍生出，银河系里面没有一个人是圣洁的，没有一个人是没有罪的，没有一个人是不贪婪的，全都是这样。所以根据中央宇宙的标准，它就是这样的。但是我们地球人因为我们是承接的是中央宇宙的精神文明这里所以我要强调一下，我们地球人实际上是承接的是中央宇宙的精神文明的。尽管我们现在目前自身还是和很多问题但是我们是往中央宇宙这个文明去靠近、去迈进的，所以一定要对自己有信心那即便这样，我们认为我们地球上很多人都是罪人都是不慎，都是贪婪的嘛，对不对？我们还是不断的在抨击我们怎么样，就我们很谦卑的，都是在抨击。所以这个宇宙这句话就可以引申到整个这个银河系没有一个being是圣洁的，没有一个being是无罪的，没有一个being可以完完全全代表着真正的光明势力向中央宇宙降光明的势力的标准，做不到相对来说，相反还是比较原始落后的这种原始森林的黑森林的状态。所以这个就是结论。所以我希望我们，然后大家一定要去改变这些观点，就是改变这些观点，就是说，我们以后如果看到什么外星人，什么光明什么光明正义的，全 pass 掉 ，OK， 全 pass 掉。按照中央宇宙的标准，没有一个是光明，没有一个是正义的。真正的，我后面会讲我的例子我真实的例子告诉大家有多黑暗，这个银河系里面的所谓的光明种族的黑暗起来有多黑暗，你想想看嘛，这句话是完全正确的。没有一个比我们地球人，我们对我们历史很清楚，对吧？我们之前2战的时候，日本人怎么样，对不对？德国法西斯怎么样？我们有黑暗，但是我们现在已经慢慢转好了，对不对？肯定会越来越光明。所以这句话就完全通用的。这个银河系里面没有一个人是圣洁，没有一个人是完全可以代表正 light 的这个势力的，完全的 light， 完全的光明的像中央宇宙般的光明没有。所以我就是这句话的意思，就是我们以后看任何的这个资讯，特别是冥想圈的朋友们你们看任何的资讯，或者是对 UFO 的外星人有研究的，你们以后看任何资讯，不要跟我说
啊，这个外星人这个种族他们是很光明很正义的，他们是怎么样，不要跟我说这样的话啊，没有一个啊，好好回去好好把人类历史上最大的发行量的这本圣经给念一下，给读一下，谦卑的下来。人性都是如此，但是我跟你说，地球是非常特殊的。地球人正因为知道人性如此，正因为知道人性的黑暗面，正因为接受了中央宇宙的文明，正因为接受了耶稣基督了，对不对？啊，当然也正因为有很多的不一样的啊，我感觉地球人就是很多也不一样的，像孔子啊、老子啊这些，他们先天性就自带能量的。自带中央宇宙这种能量的，我不知道他们是不是也是来自于中央宇宙，这个我不知道，要去考据过。但也有这样的类似于中央宇宙这样先天性能量的这样一些圣者，影响了我们地球人，所以使我们地球人跟其他的银河系里面其他的 being 啊、其他的种族来说，这是完全不一样的啊。我们是比较光明的。所以以后我们看了什么外星人属于银河系里面的，你要打问号了，啊，没有一个人，没有一个币，没有一个 nation， 啊，没有一个国家可以展示出完全代表中央宇宙式的光明和正义。即便我们地球人是如此，但我们在这当中是相对来说是可以说是发光发热的一个，好吧？然后下面我要讲的就是中央宇宙，对于我们来讲才是真正我们可以认为是光明和正义的，因为它相对的对我们来说是神族，啊，神族。就我要讲最后一个讲的就是中央宇宙。中央宇宙呢，就是我们这个宇宙的创造者啊。我们知道我们的宇宙大背景都是宇宙爆炸，它是来自就是宇宙诞生，它是来自一个宇宙爆炸的，对吧？但我们冥想圈的朋友，其实这个资讯其实也是正确的。很多人都说，宇宙爆炸以后它又会膨胀，对吧？膨胀以后又会收缩，这就是整个宇宙的一个生命过程嘛，啊。但是它难道真的是无中生有吗？对吧？无中生有不可能的，对不对？啊，它一定是有个起点的。但目前主流科学界推断出来，在这个宇宙大爆炸之前是什么状态，不知道，谁都无法。那当然了，对不对？谁都无法知道，但我告诉你，这个它不可能无中生有，对不对？那这个目前我告诉你一个解释，一个版本啊，那就是我们的宇宙是由中央宇宙的这些超级高度发达的文明的这些中央宇宙的 being 啊，中央宇宙的这个你也可以想象成一些外星人，他们所共同创造的。所以你想想看嘛，这个宇宙是就是说这么庞大啊，这么的这个多元，这么的丰富，生命形态这么的，对吧？丰富，对不对？啊，星球这么的多种类啊，然后有这么多的这个物理定律，我们到现在还没搞，还差远呢，是不是？搞不清楚了，这么复杂的一些物理定律啊。哎，就是他们所创造。你想想看，这些中央宇宙的那些外星人的他文明等级啊。那么如果我用这个词汇来说的话，大家不知道之前有没有这个玩过这个星际争霸游戏啊？里面有3个名词，就是第一个是神族，对吧？第2个是虫族，第3个是人族。当然，它这里面的神族呢，就是说也可以跟我们一起同台竞技，相对就科技很发达的一个，对吧？一个族群啊。但是我想说的，我引用这个概念，就是他们在我们眼里就是神一样的族群。我们传统很多宗教里面就是说一元神，有个神嘛。但这里我想证实就是说，实际上它不是这个神，只是一个就是代表性，它实际上是中央宇宙的一个神一样科技发达、精神文明高度发达这样神一样的族群所代表这样一个文明，他创造了我们这个宇宙，是这个神啊，这个 God， 是这个 God， 但对我们来说也没什么区别，就是神一样存在，对不对？那我们完全可以说是神族，那他们的这个精神是相当高的啊，我们不用去理解其他，我们就看看耶稣基督啊，你不管你信还是不信啊，你就是啊，你说哎这个他也是为了什么笼络教众是吧？这个他演的。
啊。但你看看今天我们缺少了这个这些像耶稣这样一个文明的这样一个人的文明者的一个精神的传播，地球会变怎么样？是更加光明，还是变得倒退，变成这个黑森林一样，跟这个我们银河系一样，变成黑森林，反正跟蜥蜴人一样，黑森林的这个一种状态，对不对？你看它的贡献有多大？我不是一个基督教的鼓吹者啊，鼓吹者，我是说，它讲究的是爱，讲究的是光明，讲究的是正义，讲究的是人人彼此相爱，对不对？讲究的是。你看这句话对不对啊？当然，我们《论语》里面，我中国传统里面有很多这样的好的句子啊。我只是说，跟这一块内容相仿的这些人啊，很可能就是中央就代表中央宇宙的这个精神，你可以理解为中央宇宙的一个精神缩影，对不对？啊，像爱你们的朋友。近人一样去爱你们的仇敌，你想想看，你做得到吗？就光这个句子，这是出于圣经里面，对不对？那我们这个《论语》里面有很多句子是吧？是仁爱，是不是？我们也叫仁爱，是吧？啊，这个尊老爱幼是吧？啊，这个《论语》我们的核心的就是文化，把仁爱当做一个要求很高的这样一个核心的精神价值，其实都是如出一辙的。所以，我们整个地球的它的这个精神状态，它是被中央宇宙所影响。当然，自身有自身的天赋啊，我们自带的，那怎么去解释我们东方的很多圣贤，对吧？他们有跟西方的这个基督教异曲同工的这样一个伦理道德的这样一个阐述呢，对不对？啊，讲究仁爱，对吧？讲究和谐，讲究天人合一。这是我们中华民族的这个传统，是不是？啊，所以呢，这个自身地球也是很特殊的。总而言之，就是讲究仁爱，讲究这个公平，啊，讲究博爱、自由、民主、平等，这些东西你都可以认为是中央宇宙的精神的一部分，而且这是初级版的。就这个对他们来说肯定是最基本的啊，所以你通过这样的阐述可以去理解中央宇宙到底是他们是怎样一个文明的一个状态啊，文明的一个状态。然后通过他们创造这个本宇宙，可以去理解他们的科技是一样这样一个状态啊。我认为他们就是神族一样的存在，他们才可以在我眼里才可以认为是代表真正意义上的光明。因为一个可以创造宇宙的、创造出万有的、创造出我们这个勃勃生机的这样一个世界的创造者，他的心中不可能带有任何的狭隘的占有欲望、奴役、贪婪，对不对？就像你的母亲一样，她是把你生出来的。他对你有贪婪吗？他对你有占有吗？我说是一般情况下啊，他对你有奴役吗？他疼你还来不及，他爱你还来不及，他可以为你牺牲生命都来不及啊，对不对？他不可能拥有这些我们世俗眼里的黑暗的这些不好的这些东西的。所以在我看来，就这样一个精神状态的种族，它或者是这个文明，它才可以真正代表是光明势力，所谓的光明势力。而其他的，在中央宇宙以中央宇宙的标准来说，都是有污秽的，有罪的，有贪欲的，有贪婪的，完全是，尤其是有贪欲有贪婪，都是半斤八两。但区别也好，我这里要说区别也好，就是有一部分我们相当大一部分群体，我们是向善的，就是说尽管知道自己有很多缺点，但是向善的，对吧？我们要不断的在进化当中。但相当大一部分群体，他们是向恶的，向恶的，这样的群体有相当大一部分
在我们整个银河系里面啊，所以说真正能够代表正义的、光明的，在我看来就是中央宇宙，其他的完全没有资格。那么下面我就会去讲我们所谓的真正的银河联盟、银河联邦，这个表面上传递的信息的这样一个，给我们一个讯息的，就是说光明正义的这样一个联盟，他们实际上多黑暗啊，多无耻，就是多污秽啊！就在我看来，这个腐朽的旧帝国了啊！他们给你们的传递的讯息，我们值得推敲啊，值得怀疑，对吧？好，今天第2个视频的内容就讲到这里，谢谢收听。